这是一款承载了无数玩家青春的游戏。当我们第一次踏足那片名为天际城的世界后，扑面而来的便是那无与伦比的代入感。行走在雪漫城外的荒野，抬头就是被云雾所笼罩的霍斯加高峰，极具视觉冲击的景观，给予了玩家们无与伦比的震撼。而当我们第一次来到雪漫城的时候，这座城市的包容性也让我们有了一种强烈的归属感。当然，这里不仅仅只有美丽的景色，在这个世界里，所有的 NPC 都有自己的故事，无论是贫穷的流浪者，还是普通的市民，亦或是高贵的领主，他们都有着各自的家庭、性格和经历。也正是因为有他们的存在，才让玩家们能够感受到这是一个无比真实的世界。时过境迁，距离这款游戏发售已经过去了12年，当年的机神还没有进化成指鹰，而在游戏模组的加持下，哪怕放在如今的2023年，它也依旧有着极高的可玩性。无论是画面、游戏性还是内容，都在被热爱它的模组大神们不断进行完善。就连该系列唯一的网游作品《上古卷轴 Online》也被玩家们所高度赞誉。其庞大的世界观和文本量，加上丰富的游戏内容，可以说是最贴近老滚五风格的 MMO 游戏。当然，每每回想起在天际省的经历，我都会有一种自己亲身经历过的错觉。当我骑着马行走在乡间的荒野，远处是巍峨的雪山，抬头便是漫天的繁星，还有像瀑布一样从空中垂下的极光，配合音乐响起来的那一刻，这款游戏对于我的意义早已超越了游戏本身。那么借这个机会，黄魔就来给大家回顾这款开放世界角色扮演游戏的神《上古卷轴5天际》。本作的故事背景被设定在一个名为泰姆瑞尔大陆的地方，这片大陆被帝国所掌控，而在泰姆瑞尔大陆的北方，便是那鼎鼎大名的天际省。这里同时也是诺德人的家乡。得益于天际省的极端气候，诺德人拥有了天生耐寒的能力。而在诺德人的文化中，塔洛斯这位英雄则被他们视为最伟大的领袖。可随着第3先祖神州击败了帝国，导致索莫这个以高精灵为主导的先祖神州分支，在两国之间的和平条约里面加入了一项禁止崇拜塔洛斯的条款。塔洛斯作为诺德人心中至高无上的存在，这一条款自然引来了他们的不满。而作为风盔城城主的乌佛瑞克，为了反抗被他们视为傀儡政权的帝国，选择了揭竿而起。乌佛瑞克不仅用龙吼吼死了帝国在天际省的至高王，还率领他旗下的风暴斗篷发动了与帝国在天际省的内战。而帝国一方则派遣了图留斯将军前去镇压。在图留斯将军设计好的一场埋伏中，乌佛瑞克被帝国所抓获。也正是因为种种的机缘巧合，我们迎来了梦开始的地方。 Hey, you're finally awake. You were trying to cross the border, right? 原来是无辜的抓根宝在穿越边界的时候，不慎闯进了帝国为乌佛瑞克设下的埋伏中。眼前的风暴斗篷拉罗夫正在竭尽全力解释抓根宝的身世，生怕他听不懂。一旁盗马的汉子还在抱怨自己生不逢时，而最后一个嘴被封住的男人，正是吼死了至高王的乌佛瑞克。就这样，他们在平民的注视下被押送至刑场。盗马汉子见自己莫名其妙被判了死刑，于是当即施展铁腿水上漂，想要逃走，但人还没飘得起来就被送走了。轮到抓根宝的时候，尽管他不在抓捕名单上，帝国队长也同样下令斩立决。当眼前的风暴斗篷士兵被处死的时候，饶是抓根宝也不由得陷入了绝望。然而命运的齿轮在这一刻开始了转动。 What in oblivion is that? Sentries. What do you see? It's in the clouds! Dragon! 随着巨龙的一声龙吼，天地为之变色，连带着无数的陨石砸向地面。趁着帝国军分心的机会，抓根宝在风暴斗篷的拉罗夫带领下，一路逃进了附近的堡垒之中。在解除了身上的束缚后，闻讯赶来的帝国队长也被抓根宝扒下了身上的装备。或许是某种强大的力量，让抓根宝有着与生俱来的超能力。无论是前来阻拦的帝国士兵，还是洞穴中的巨熊，都只能任凭抓根宝摆布。很快，他与拉罗夫逃了出去。在拉罗夫的带领下，抓根宝来到了霍斯加高峰山脚下的小村庄和睦镇。这里的村民正在惊叹巨龙的出现，就连村口的机神也不免驻足停留。在村内，抓根宝见到了拉罗夫的姐姐戈尔朵。戈尔朵希望抓根宝能够前往雪漫城，将巨龙出现的事情告知城主巴尔古夫。出于杰格善缘的好意，抓根宝欣然接下了这个任务。为了确保此行万无一失，抓根宝先是前往了和睦镇商店，向老板借了一些防身的物品，随即便开始了属于自己的故事。很快出现在抓根宝眼前的，便是坐落于天际省中央的繁华城市雪漫城。哪怕帝国与风暴斗篷正在进行内战，城主巴尔古夫也坚定地保持中立，只为城内的居民能够享有一丝安宁。无论是城内还是城外，雪漫城的居民都在忙碌着自己的事情。法卡斯在为战友团招募新人，雪漫城士兵在一丝不苟地坚守城市。而当抓根宝进入城内，迎面而来的便是灰鬓与战狂。两大家族之间的观念不合，以及正在讨论当下局势的普通市民。穿过这些城市的喧嚣，抓根宝来到了城主的宫殿龙霄宫。出于事态紧急，抓根宝立马向城主巴尔古夫通报了巨龙出现的经过。心系子民的城主立马派遣了雪漫卫兵赶往了和睦镇。见抓根宝能够在巨龙的手下捡回一命，于是城主向他引荐了身为法师的法人家。法人家也是开门见山，他希望抓根宝能够前往荒铺古坟，寻找一块龙石，上面或许有着关于巨龙为何出现的线索。毕竟闲着也是闲着。同样是在法人家这里借到足够的物资后，抓根宝便启程前往荒铺古坟。一路上从雪漫城的鸟语花香，逐渐过渡到冰雪覆盖的雪山。古坟外是一伙极端强盗，抓根宝向他们打了一声招呼后，便来到了古坟之中。当然，这一路上也并不是一无所获，他早已拿到了趁手的兵器，让强盗们感受了一下时代的改变。随着抓根宝向洞穴内深入，他发现一个好心人身上有着可以打开密室大门的黄金龙爪。二人在推辞了一番后，抓根宝心满意足的来到了密室门前，并通过黄金龙爪上的图案打开了密室大门。这里有着一座祭坛，祭坛一旁的墙上雕刻
喝着龙语，抓根宝很自然的就学会了名为冷酷之力的龙吼，而刚从石棺之中出来的尸鬼之主就成为了他的第一个实验对象。从尸鬼之主身上拿到龙石后，抓根宝回到龙啸宫，将龙石交给了法人家。雪曼城也发现了巨龙的踪迹，城主当即安排抓根宝带上雪曼卫兵前往巨龙即将出现的西部哨塔。就在抓根宝抵达不久，远处的天空之中，一只巨龙向着他们飞了过来。尽管此时的抓根宝学会了召唤魔人大军，但巨龙的实力也不容小觑。魔人大军一旦被他咬中，也会被撕成碎片。好在有着超能力的加持，才让抓根宝很快便结束了战斗。随着巨龙不甘的怒吼，他的血肉随之消散，而包裹着龙魂的力量也汇聚到了抓根宝的身上。一旁的雪曼卫兵连忙赶了过来，声称抓根宝就是传说中的龙翼，因为普通人哪怕能够杀死巨龙，也无法将之彻底消灭，只有龙翼才能在杀死巨龙后夺取他们的灵魂并化为己用，而巨龙也将会彻底死亡。有了这股神奇的力量和身份，抓根宝意气风发地回到了龙啸宫。城主碍于抓根宝龙翼的身份，也只能让他与自己平起平坐。而远在霍斯加高峰的灰胡子也用响彻天际的龙吼声向抓根宝发出了盛情邀请。为了向灰胡子学习龙吼之道，抓根宝准备即刻动身。城主也安排了莱迪亚作为抓根宝的侍卫。想到此行的凶险，抓根宝决定壮大自己的势力，于是他顺带邀请了不屈者阿斯盖德一起出发。随着抓根宝来到霍斯加高峰山脚下，迎接他的便是7000台阶，一路上从布满枯叶的道路逐渐变为了冰雪覆盖的雪山，而雪地巨魔这样的怪物也成为了他们路上的绊脚石。经过漫长的攀爬，抓根宝终于来到了山顶，并与这里的灰胡子等人见面。灰胡子艾恩盖尔先是感受了一下抓根宝的吼声，之后便带领其余的灰胡子向抓根宝传授了更强大的龙吼。在这种神奇力量的加持下，抓根宝随意的一声龙吼便是如同巨龙一样惊天动地，就连风云也为之变色。无论是闪电还是天外陨石，都只在抓根宝的一念之间。而灰胡子也安排了接下来的试炼，那就是前去拿回灰胡子创始人约根幻风者的号角。对于现在的抓根宝来说，这种任务肯定是手到擒来，一路上没有任何阻碍。抓根宝顺利的来到了一座古墓的深处，可这里却并没有号角，只有一封邀请他前往和睦镇客栈的信件。当抓根宝来到客栈，才发现原来留下信件的人正是客栈的老板娘戴尔芬。她先是将号角还给了抓根宝，随后认真的说道：“那些曾经早已消失的巨龙，竟然奇迹般的复活了过来。一旦任由巨龙们重回天际，那么后果将会不堪设想。”由于戴尔芬并不相信抓根宝就是能够杀死巨龙的龙翼，所以他准备将抓根宝带到下一只巨龙即将复活的地点。只要抓根宝能够杀死巨龙，那么戴尔芬就会说出自己的目的。就在他们赶到复活地点的时候，那只曾大闹刑场、误打误撞救下抓根宝的黑色巨龙正飞行在复活点的上方，伴随他口中不断念诵的龙语，地面上缓缓地汇聚成了一副龙骨，并且龙骨的肉身也很快汇聚成型。做完这一切，上方的黑龙便向着远处飞去，而被复活的巨龙则被可怜兮兮地留在了原地。刚刚呼吸自由的空气还不到1分钟，这只巨龙便在抓根宝的侍卫围攻下重新变回了龙骨，并被抓根宝吸收掉龙魂。证实了自己龙翼的身份后，戴尔芬说出了他知道的一切。原来他的真实身份是听命于龙翼的屠龙者刀锋卫士，他们一直在等待新的龙翼到来。戴尔芬觉得，由于帝国战败后，索莫一直都在暗中操控政权，再加上黑龙大闹刑场，使得风暴斗篷的首领乌佛瑞克逃跑，天际省也将重新燃起内战。这里面最大的受益者便是索莫，想必巨龙的复活也与他们脱不了干系。为了获取索莫掌握的极端情报，抓根宝利用自己不为人知的身份，悄无声息地混进了索莫大使馆。这里正在举办着宴会，天际省的各大城主与势力都在这里把酒言欢。抓根宝手下的侍卫负责吸引注意，他自己则悄然来到了大使馆的后方。经过调查，抓根宝发现连索莫也不知道巨龙复活的真相，他们还在寻找一个叫伊斯本的老者。伊斯本不仅是刀锋卫士的一员，还对巨龙颇有研究，也只有伊斯本知道如何对付巨龙。为了赶在索莫之前找到伊斯本，抓根宝来到了盗贼横行的裂谷城。在城内下方的蜀道之中，他发现了藏身于此的伊斯本。在说明自己是戴尔芬派来的以后，伊斯本也说出了他知道的一切。原来当初那只大闹刑场的黑龙，便是龙之始祖奥杜因。奥杜因的出现意味着他将吞噬一切，世界也会随之毁灭。唯一能阻止奥杜因的，就只有传说中的龙翼。这不就巧了吗？抓根宝就是龙翼，还是最强的龙翼。闻听此言，伊斯本瞬间充满了斗志，立马与抓根宝一起趾高气扬地回到了和睦镇。伊斯本与戴尔芬两位刀锋卫士也再次迎来重聚。经过众人一番探讨过后，他们决定前往古代刀锋卫士的神殿，那里的奥杜因之墙很可能记载了如何击败奥杜因的方法。于是抓根宝带上一众侍卫，与戴尔芬和伊斯本在经过了漫长的游山玩水过后，终于来到了神殿之中。抓根宝献祭了自己的龙翼之血，打开了通往奥杜因之墙的密道。随着奥杜因之墙出现在众人眼前，人类与巨龙的战争场面被栩栩如生地刻画在了这面墙上，而最中心的位置则刻画了奥杜因的战败。那些精通龙语之人曾利用一种极端的龙吼，让翱翔于天际的巨龙就那样轰然坠地，失去了空对地的压制，巨龙自然就无法战胜人多势众的人类。既然与龙吼有关，抓根宝便立即动身，再次回到了霍斯加高峰，以寻求灰胡子的帮助。灰胡子表示，这种能够强迫巨龙回到地面的龙吼名为龙魂撕裂，并且是由人类所创造，只有灰胡子的老师帕图纳斯克才知道如何学习龙魂撕裂。之后灰胡子给予了抓根宝最后的礼物，那便是能够驱散迷雾的龙吼开天。路见不平一声吼，抓根宝得以再次向着山峰的更高处前进。当他到达真正的顶峰
世界之侯以后，迎接他的竟然是一头巨龙。巨龙也正是灰胡子的老师帕图纳斯克。帕图告诉抓根宝，这里正是古代诺德英雄利用上古卷轴击败奥杜因的地方。通俗一点讲，就是想要击败奥杜因，就需要找到上古卷轴，并将之带回世界之侯。在这里开启上古卷轴以后，便能窥探古代诺德英雄与奥杜因交战时使用的龙吼灵魂撕裂。最后，帕图给了抓根宝一句忠告：即使我们能够驾驭时间的洪流，也无法预见时间的尽头。为了找到上古卷轴，抓根宝在灰胡子的指引下，前往了位于东堡的魔法学院，在这里能够学习各种意想不到的魔法。不过有了龙吼的抓根宝，当务之急还是需要先找到上古卷轴。经过多番打探和探索，抓根宝在一位研究上古卷轴的资深学者指引下，前往了一处矮人天文台。这里充斥着大量的机关器械，就连他们负责守卫这里的机械也都实现了机械飞升。矮人的科技可谓是远超这个世界的所有文明。如今的矮人早已销声匿迹，无人知道他们消失的原因，也可能是他们造出了宇宙飞船离开了这片大陆。最后这里只剩下了这片幽蓝且充满神秘的秘境。而在这里的深处，抓根宝启动了眼前精密的仪器，蕴含着时间法则的上古卷轴就那样被呈现了出来。抓根宝也得以将上古卷轴带回了世界之侯，并在这里开启了卷轴。当年古代诺德英雄与奥杜因交战的场景也随之浮现了出来。抓根宝在3位诺德英雄口中一瞬间就学会了龙魂撕裂，可3位诺德英雄却依旧无法战胜奥杜因。他们无奈之下只能使用了上古卷轴，将奥杜因放逐到了抓根宝这个时代，从而引发了奥杜因误打误撞救下抓根宝的那一幕。抓根宝一看，好家伙，这是觉得奥杜因不在的环境下不适合年轻人奋斗是吧？似乎是感受到了上古卷轴被再度开启，奥杜因来到了世界之侯。可此时的奥杜因已然不是抓根宝的对手，在龙魂撕裂的吼声下，奥杜因被迫降落地面。帕图也在帮助抓根宝，而抓根宝则使用了他的最强龙吼流星爆召唤。随着一阵恐怖的地动山摇，无数的陨石砸向地面，而一颗巨大无比的陨石也砸向了被困在地面的奥杜因。可奥杜因见自己不敌，于是立马挥动双翼，选择了极端逃窜。这个事情自然不可能就这么了结。帕图建议抓根宝前往雪曼城的龙霄宫。龙霄宫原本就是建来捕获巨龙的，只要抓到一头巨龙，就能从其口中得知奥杜因的下落。但这种事得经过雪曼城城主的允许。于是抓根宝再次回到了龙霄宫。如今的抓根宝什么身份？岂能和一个小小的城主平起平坐？在将城主从王座上撵下来以后，他们这才得以正常交流。知晓了事情的经过，城主表示可以让抓根宝在龙霄宫捕捉巨龙，但由于天际省内战，作为中立一方的雪曼城，因为其得天独厚的地理优势，很可能会在应付巨龙的时候被帝国或是风暴斗篷趁虚而入。除非灰胡子依靠自己的权威，在霍斯加高峰举行和平会议，让双方暂时握手言和，城主才会同意抓根宝的捕龙计划。为了能够加快会议的进程，抓根宝带走了一批雪曼城的卫兵，以应对各种突发情况。随后他带着手下来到了灰胡子面前，灰胡子想也没想，立即答应了举行和平会议，但需要抓根宝自己前去转告帝国和风暴斗篷。本来想着为了保险起见，抓根宝试图带上灰胡子一起过去，让他亲自去邀请双方势力，但好像灰胡子并不是太乐意帮这个忙。无奈之下，抓根宝只能带上一众手下，先是前往了风盔城。在抓根宝的盛情邀请下，风暴斗篷首领乌佛瑞克决定欣然赴约，而帝国一方的图留斯将军为了全体的利益，也非常高兴地答应了这个请求。就这样，在最强龙翼抓根宝的盛情邀请下，天际省的多方势力心平气和地坐在了会议桌前。经过了漫长的讨论，双方终于完成了和平会谈，决定在除掉奥杜因之前暂时休战。随后，抓根宝再次回到龙霄宫，众人正在等待下一步指示。随着抓根宝一声令下，他们来到了龙霄宫的高处。在这偌大的场地中，抓根宝发出了呼唤巨龙的吼声。没过片刻，巨龙奥达维因出现在了雪曼城的上空，配合龙魂撕裂和人海战术，奥达维因只能屈辱地被陷阱困住。为了保命，奥达维因说出了奥杜因的所在。此时的奥杜因正在英灵殿恢复力量，想要前往那里就必须进入诺德人的天堂松加德，只有握剑而死的诺德人才有资格进入松加德，并在英灵殿享受永不终结的盛宴。随后，抓根宝骑上了巨龙奥达维因，他会把抓根宝送到松加德的传送门前。依靠巨龙飞行的能力，他们来到了传送门附近。抓根宝索性也就放过了奥达维因，一路上都是试图抵抗的巨龙和怪物，但也只不过是徒劳的挣扎而已。很快，如入无人之境的抓根宝终于降临在了松加德。奥杜因果不其然就在这里，而想要前往英灵殿，就需要打败门口的看守苏恩。见苏恩油盐不进，就是不让过。抓根宝也不讲武德了，毕竟他没有说不能叫帮手。于是白曼城卫兵一拥而上，瞬间打服了守门的苏恩。抓根宝这才得以穿过金古桥，来到了诺德人梦寐以求的英灵殿。3位曾与奥杜因交战的古代诺德英雄早已在此恭候多时，终结奥杜因的时刻终于来临。4人来到英灵殿外面，共同发出了驱散迷雾的龙吼开天。4人的声音振聋发聩，吼声彻响天际，迷雾也随之散去。奥杜因却还想拼死反抗，继续散发迷雾，妄图遮挡众人视线。经过多次的周旋，这位龙之始祖终于现身。抓根宝也不惯着，当即施展了自己全部的本领，在将奥杜因压制在地面以后，亿万龙焰的吼声随之迸发，可怕的蓝色火焰瞬间覆盖整片战场，庞大无比的陨石也在抓根宝的吼声下现身在了松加德。最终，奥杜因不敌如此强大的攻击，导致他的血肉开始向着天空溢散，但抓根宝却未能吸收掉奥杜因的龙魂，这也预示着龙之始祖奥杜因并未彻底死去，他只是再一次被放逐了而已。这场属于龙翼的战斗也将在英灵殿被永远的传唱下去。在苏恩的帮助下，抓根宝回到了世界之后，四周的悬崖峭壁上盘踞着无数的巨龙，早已不满奥杜因统治的巨龙们，随着奥杜因的陨落，在天空中发出了震耳欲聋的吼声。帕图纳斯克也向抓根宝做出了最后的道别，并与其他巨龙们逐渐向着远处的天际飞去。在这场如梦一般的冒险中，龙翼的故事就这样结束了。这些一个又一个，或是惊险，或是激动人心的故事，承载了我们太多的回忆。当玩家们做完
完所有的主线和支线，最后一次行走在天际省的时候，或许有那么一瞬间会觉得这些故事和景色是真实存在的，存在于那个我们遥不可及的世界里。不过遗憾的是，贝塞斯达在老滚5之后一直都没有放出上古卷轴6的制作进度。好在由玩家们制作的各类模组，使得老滚5的游戏寿命持续了12年之多。当然，我相信在老滚6问世前，肯定还得靠模组续命。好在14年他们推出了上古卷轴 Online， 而上古 Online 的故事背景则是发生在上古卷轴5的1000年之前，也就是第2纪元时期。玩家们将会活跃在塔玛瑞亚大陆上，抵御莫拉格巴尔的入侵。作为上古卷轴系列首款大型多人在线游戏，该作也是首次真正意义上做出了职业的划分。6大职业分别有3条分支，和系列前作的职业数有较大区别，也有了明确的阵营归属。3大阵营分别是集合了红卫人、兽人、布莱顿人的比洛联盟，由高精灵、木精灵和虎人组成的先祖神州；诺德人、亚龙人和暗精灵则是联合起来，归属在黑檀木之下。而游戏中的特殊种族帝国人，则是包含在了 DLC 中。主线剧情较之每个种族与阵营都有略微不同，但基本都是与同阵营的 NPC 建立盟友关系，牵制打探其他阵营的行为。这些故事我统称为新手阶段，也是为了帮助玩家们能够熟悉阵营之间的关系。而等到游戏进入基础主线故事的中期，宏伟的世界观设定才算真正展开。玩家们在处理完各自阵营的基础主线之后，将进入工会主线。在上古暗爱的设定里，存在着2大工会势力，他们之间虽不是明面上的敌对关系，但私底下互相的较劲也很多。玩家们需要找到各自组成的2大工会 NPC 开启剧情，他们分别是战士工会的亚龙人女会长西斯和法师工会的女性高精灵术士瓦拉斯特。在他们的帮助下，玩家们也逐渐认识到莫拉格巴尔的入侵还隐含了各阵营种族间的矛盾。之后正式开启世界主线故事，玩家们总算可以在塔玛瑞亚大陆上自由的活动了。我们可以一边清理着莫拉格势力的侵袭，一边探索这广袤的大陆。第2纪元582年，魔神莫拉格巴尔发动了位面融合，对奈恩星球上的泰姆瑞尔大陆发动了入侵，导致部分地区被拉入了名为冷感的位面。皇帝本人瓦伦也在此次事件中下落不明。原本服务于皇帝的上恩家族与魔神勾结，并由西利维亚上恩成立傀儡政权。原本向帝国效忠的各大行省纷纷宣布独立，并且组成了3个互相敌对的联盟。同时3个联盟全部剑指帝国首都，试图问鼎西罗蒂尔。在这场乱世烽火中，我们玩家只是一位来自某个联盟中的渺小士兵。期间玩家们还会结识其他游弋在大陆上的 NPC 角色，他们有的是为了守卫大陆的战士，也有膝盖中间的冒险家。随着故事的拓展，塔玛瑞亚的局势变得越发扑朔迷离，不仅仅是莫拉格的入侵，其他势力也开始为非作歹。玩家们先是来到尘封行省，解决了隐藏在此的危机，之后探索时王庭之中的秘密被揭开，而后又来到了夏木岛，玩家们的实力受到了极大的挑战。在这之后推出的龙腾纪元，则是将故事的战火蔓延到了更大的维度，龙骑士所仰仗的巨龙也加入了战场。紧接着故事又聚焦到了上古5的天际省，天际的黑暗之心。玩家们再次回到马卡斯，直面吸血鬼领主的威胁。在湮灭之门中，玩家们又要遨游黑幕，而在布莱顿人的遗产中，则是迎来了新的探索区域高岛。终于在这次，玩家们将进入到泰尔瓦尼半岛，在这里有着一个名叫巴尔桑纳的小镇，被神秘的时间能量肆虐。玩家们在此地搜寻关键线索，但是当地的泰尔瓦尼家族却处处拦截，这也让玩家敏锐地捕捉到背后可能隐藏的惊天秘密。之后，玩家成为知识魔神赫迈尤斯的代行者，寻找染指魔神力量的未知威胁。过程中，可以在王者之城的腹地搜寻失落文明的古老知识。最后，你会惊奇地发现，未知威胁的背后隐藏着足以颠覆世界的危机。本次更新的 DLC 美术风格是充斥着客味的，随处可见的触手和遍地流淌的粘液。不得不说，真的是一场十分考验承受力的冒险。而且本次更新还带来了令人激动的内容，众望所归的爬塔模式终于上线，玩家们可以不断挑战自己的极限，迎击如潮水一般的怪物，获得更加丰富的奖励。随着完成任务的进度，玩家们还会获得乌木矮人甲虫宠物、梦魇之巢躯干与面部纹饰、凯勒桑鲁恩住宅等奖励，还有更多的幻化。住宅玩家们更是狂喜，本次还带了宗师制作台的内容，玩家们可以更好的布置属于你的家园。不仅如此，对于新老玩家来说，还有一个好消息，就是包含主线剧情、每日任务在内的各类任务奖励都得到了标准化。这下探索泰姆瑞亚就更有动力了。优化了游戏中的组队功能，可以设置组队门槛，让冒险不再孤单。此次 DLC 的更新将在10月30日上线 PC 与 Mac 端，而主机端则是要到11月14日。那既然都更新了，肯定要来上那么一波折扣。自9月29日开始，在 Steam 及 Epic 商店购买游戏本体最多可省70%，购买死灵之地 DLC 最多可省50%。限时折扣活动长达12天，一直持续到10月10日。还没入手的玩家，此次就别再错过了。我是修边狂魔，咱们下期再见。